大家好，欢迎收看马湾聊车。今天呢，咱们要聊的是这个智己 L7这款车啊。这个车可能现在我觉得好多人还不是特别了解这个车。其实我们接触这个车呢就很早了，还是第一次接触上海车展的时候。你就想吧，现在这个能办展会，这得是多早之前的事儿了啊。这个车呢，其实是由上汽呀，还有阿里巴巴，还有张江高科。他们三家共同来去研发制造的这么一个车，那其中这个张江高科呢，可能大家不是特别了解啊，就是一个高科技的一个园区吧，算是，被称为叫中国的硅谷啊，咱们来现在说车啊，通常呢，其实如果你看过我之前的节目，一般我是不怎么爱聊这个外观这东西的，但是这个车呢，我觉得外观能聊东西是非常多的啊，它不是说它好看不好看。而是说是它上面的功能是非常多的，咱们一点一点来看。咱们呢先说这个大灯啊，这个大灯呢，你看起来它是一个大灯啊，它其实呢也就是一个大灯，但是呢它不是一个普通的大灯，这个听起来就很像废话啊，但真的是这样。首先呢，你看整个这个大灯呢，这个位置三角形的小格格的这种东西，还有底下这一块。这块呢，实际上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个 LED 的屏幕，因为它在这儿呢是可以显示很多动画的在里边，比如说可以显示一个小人嘣这样过斑马线的。那这个作用呢，就是当车停在斑马线前，然后有行人他不知道你要不要让的时候，你给他开一下，这时候就告诉您先走啊，行人优先，这样可以和他有一个交互。然后呢，在车尾，其实它的贯穿车尾的一大长条上边。当你开了这个过斑马线的动画的时候，车尾上也会显示的。那有人可能就觉着说，我车尾给谁看呀？这个后来我想了想，我觉得这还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设置。为什么呢？假如你的车停在这儿，然后行人从这儿过，可能有另外一辆车，他会这样开过去，他不知道你为什么在这儿停着，啪开过去了。这个时候如果出现了鬼探头，那就会造成悲剧啊。但这个时候呢，你在后边给他显示，我这儿有人过马路呢，你慢啊。有人过马路，你一定过。这个行人过来的时候，他就会提前知道有可能会发生危险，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非常好的。后边的尾灯是给后边的车看的，前边的这个大灯呢是给行人看的。然后咱们再看这个里边的灯光，它是可以带有投影效果的，叫智慧投影。这个呢非常有意思。刚才我们跟这儿已经玩了半天了，这个功能。它可以有很多预设的动画投出去，啪投在墙上，什么太阳升起来了呀，小狗在那跑啊，这些东西。然后呢，还可以同时配合声音。这个声音呢，不但是你坐在里头是可以听的，那如果你人到外边来，你可以选择那个声音播放到外边来，用外置的声道去播放这个声音。那你在外边的时候就会很有意思了啊！而且呢，不光是他自己给你预设的这些方案，你可以投影啊，可以播放声音，你还可以自己写字在上面，它也可以给你，比如说投到墙上去啊，谁谁谁嫁给我吧，对吧？就这种情况下啊，你就可以用它打一个特别浪漫的一个情景出来。再往后说啊，比如说你带着孩子出去玩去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晚上呢，你挂一幕布，用你的手机啊和它的这个车载 WiFi 连在一起，你就可以用这个投影，嘣投到幕布上，把这个声道呢选成外置播放，你跟你的孩子就可以坐在野外，坐在户外啊，跟他一起玩，一起放个小电影看。现在想看露天电影，其实已经是很难的了，所以我觉得想象中这种情境啊，应该是不光你的儿子可能会喜欢，可能你媳妇儿、你女朋友，可能你的哥们儿，甚至一起都会喜欢。怕影响家人怎么办？挂一幕布，咱们找一没人的地儿，啪一下来足球的实况转播，喝着啤酒看着足球，多来劲！但是喝完酒可不能开车啊。在这个智己 L7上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雷达呀，然后毫米波雷达呀、激光雷达呀、摄像头啊，这种感应的这个配件是非常非常多的。但是有一点啊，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在哪儿呢？就在这个位置啊。这上面有一个大鱼眼镜头，这是干嘛使的呢？就是你开着车出去玩了，一看，哇，前面景色太漂亮了，这时候怎么办呢？可以用这个大鱼眼镜头直接就拍摄它，照片也行，视频也行，而且呢是1级啊，是1个亿的像素，1级的像素。然后拍完了以后呢，这个时候你是可以导出来的。如果你不想导，嫌麻烦怎么办呢？
这个车机里边还有叫 AI 一键剪辑的，把你拍的东西啪自己给突传一小片儿啊，然后拿出去发个朋友圈啊，显摆一下，我觉得也都是挺方便的。咱们再看啊，这个车辆的轮胎，可能你这么看是不觉得有什么特殊的啊，其实这两条胎前后两条胎它的规格是不一样的，前边呢是245的胎宽，后边呢是275的胎宽，是一种混合的胎宽。那其实是在一些大跑车、一些高性能的这个车上面啊，才会有这种混合规格的轮胎。那其实后轮呢，它的轮胎更宽了，它的抓地力更强了，是有助于这个车整体的操控啊，对于加速啊这些，包括刹车都是有非常大帮助的。那这台智己的 L7呢，其实它是一个4驱的，但是呢，它是以后驱为主的，它的后边用了275的大宽胎。在实际我们开的时候呢，其实是确实感觉啊，这个车开起来非常的顺。这个顺呢，刚才咱们说跟它这个轮胎其实是没有关系的啊，没有关系的。但是为什么你会觉得这么顺呢？是因为它的后轮呢是带有主动转向功能的，而且这个主动转向功能呢可以达到12度，到目前为止应该是除了迈巴赫的 S 可以达到20度以外，其他的后轮的主动转向呢基本都在10度甚至更低，所以它的这个转向12度其实是一个转向的比例是非常非常大的了。那最直接的感觉是什么呢？是我们现在在这儿拍摄啊，一路上是走了北京的环路啊，走了快速路啊，开过来。当你并线的时候，你觉得这个车呀，就像是有轨道一样，它不像说有一些车你要并线，你感觉这么过去了，而像有轨道，唰这样过去了，就感觉是飘过去是一样啊，就是这种感觉是非常明显的，就是很明显。再有一个呢，就是我们来的时候呢，因为走了环路，走了快速路，可以呢去试它的这个自动驾驶这一块的内容。其实它的自动驾驶呢，简单的说啊，一句话来形容就是特别像人开的，它的机械感是不重的。该刹车的时候呢，它会离得挺远的，开始预判，持续减速，不会有那种吭一下，或者说是我一直在开，然后到跟前了，咔，很明显的减速是没有的。其实是像人一样，有一个很好的预判的。而且我们在过来呢，遇到了2个算是特殊情况吧。一个呢是这个车离我们比较远，但是它很慢，它并到了我们前头，所以呢我们到它跟前的时候其实已经是比较近了，它才并过来。这个时候呢，它是慢车，我是快车，这个车会用一个非常匀的减速到了后头，而且保持那个距离，我觉得也还是不错的。还有一次呢，是有一辆救护车啊，我们有3条车道，它从我的最右侧，然后从我面前斜插到了最内侧车道，一下跨3条车道这样过去。我这个车并没有减速，并没有，因为它离我很近，其实它基本上是贴着我的车头过来，但是我的车也没有减速。其实这个并不是它没有识别出来，而是就像我说的，它是像人在开车，因为它在探测到这个移动的车辆是和自己的速度相近或者是更快的时候，是不需要减速，因为人家过去就完了，它是不需要减速的。所以在整个这个过程中，确实是没有出现那种因为离得特别近，咣就一脚，还真是没有出现这样的情况。所以我觉得整体的自动驾驶辅助这一块开起来、用起来都是挺方便的。而且呢，它这个车呀，方向盘底有2拨片。最开始我在开的时候，其实是不太好能找到怎么操作的啊，因为这个启动的时候呢是需要2次，啪啪1次，这样启动了自动驾驶辅助系统，但是应该是不是所有功能全启动了，在这个基础上你啪啪再摁一下，然后现在所有的功能全部启动。然后这2个拨片呢，是左边的拨片往上摁是加速度，你设定的那个巡航速度，往下摁是减速，右边2拨片往上摁呢是加大距离和前车，往下摁是缩小距离。但是这个呢，可能车主还好，但是作为我们今天是第一次我来试驾这个车，其实在使用的过程中就需要去找一找了。那咱们呢，接着往后走啊，看这个车门，隐藏式门把手打开了，这是一个电吸门啊，打开了以后你可以看到啊，这个上头是一个无框的车门，而且呢还使用了夹胶的玻璃，这可以看得出来，在这一块用料上面其实还是挺下功夫的。往后门同样呢是采用这种夹胶的无框，而且呢还是采用这种隐丝的玻璃，所以我觉得整体的来说，至少到目前为止，你看它的用料啊这些方面其实还都是挺充足的。那我觉得整体这个车呢，其实在我的审美上来看，我觉得挺好看的啊。
至少来说，我觉得是不像有一些新能源车那么不好接受。我觉得它一看起来就是挺好看的。那在你眼里怎么样呢？后期老师上空镜。那进入车内呢，这个内饰啊，你一眼就能看出来，这一定是一个新势力造车的这么一个思路。整个仪表台上，包括这个马鞍台上，一个实体按键都没有啊。这儿一大屏幕，这儿一连屏，副驾驶也是一屏幕，就现在是这种思路啊。其实这个看起来倒是很整洁，也很简洁，但是我觉得像我这种，有点年龄的人吧，可能用那种实体按键使惯了，还是需要一个适应过程的。那整个这套系统，其实你是没有什么要担心的了，无论是显示效果呀，然后还是这个反应速度啊，其实都没有问题。但是呢，实际使用的时候，我发现了有一些不太便利的地儿，比如说它的雨刷器，它雨刷器呢是在这个位置，因为它是这种怀档设置的，所以雨刷器呢在左边这儿，摁一下，刷一下，这个时候呢，你其他的要调个快慢呀，然后调个这个雨量感应的灵敏度什么的，都需要去屏幕里调。这个在正常开的时候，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我以前曾经遇到过什么呢？就是在国道上那个路啊，下完雨有大坑，我对面来了一大卡车，一压哗一下，这水全泼上来了。这个时候，如果我是那种传统的杆儿，我就一下调到最快，连续刷，然后恢复我的视线，用最短的时间来恢复我的视线，这个是保证我的安全的。但是这种情况下，我现在不知道它行不行，因为这只能是摁一下，你看它就是这样，慢慢悠悠给你刷一下，然后是不是我要连续的去摁它才行，还是要怎么样？我不知道工程师有没有预想到这种突发的情况啊，所以我觉得这东西需要后期有人去试了，咱们才知道好不好使。然后再有一个呢，就是在储物空间方面，我觉得是有好的地儿，也有要吐槽的地儿。比如说像这个地方2个杯垫，然后这后边一个扶手箱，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这一块呢，实际上是个无线充电板，它看起来是很有科技感的。我给你们看一下啊，把你支持无线充电的手机放在上边，哎，它下去了，这就是开始充电了。如果它没下去，证明就没开始充电。拿起来以后，它会自己就升起来了。但是如果你不充电的时候呢，传统那种无线充电板，它这儿也是个储物空间，其实你可以放一些东西。但这个呢，你不充电的时候，它就是平平的，这儿其实基本就放不了什么东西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槽点。前面这儿屏幕底下这儿有一块比较大的储物空间，这个挺好，而且里边呢还设置了这种，这儿有个小盒，你是算放眼镜也好，放杂物也好，哎，这儿设置一小盒是比较不错的。放水的地儿其实就稍微显得有点少了。这个车门侧面的这个储物格，放不了太大瓶的水。然后在车门板上呢有这么一个小槽，不知道它算是门把手还是算是放水的，但是里边是有指针垫的，可以把这个水放进去。但是就限这么大的水，小瓶水，再大了呢，可能就不太能放得进去了。反过来想想啊，你都开这么贵的车了，你喝个小瓶依云、小瓶百岁山也是正常的。要真是喝一个2升的大可乐杵在这儿，其实也挺奇怪的啊。然后咱们再说回这个屏幕，这个屏幕上其实还有一些特别有意思的地方啊。比如说，你看前面这个大屏幕是可以降下去一半的，这个东西有人说这有什么意义呢？缩小我的可视范围吗？不是，因为这个车有多种模式，当你到了这个运动模式以后呢，它就可以模仿超跑那种感觉。这个屏幕降下来，然后让你的视线变得更宽广，并且这上面的内容也变了，变成了各种的表、各种的参数，就是让你去驾驶，就是让你专注于驾驶。它为什么会这么设置呢？就是因为它的整个驾驶这块是由威廉姆斯团队，如果你喜欢看 F1 的话，你会知道威廉姆斯车队啊，由这个团队来去帮他们打造的。那这个团队其实以前还打造过很多非常有名的车啊，比如说 GTR， 就是他们去给帮忙打造的啊。这个不能叫打造吧，是他们去调教的这个操控的部分。所以其实这个车整体开起来，实际上我觉得这个感受也是挺好的。咱们前面说呢，有后轮随动转向，它除了在高速的时候你觉得它很顺以外，
这个车有将近5.1米的长度，但是它的转弯半径呢只有5.4米啊，就是非常灵活的这样一个感受，开起来也是很好开的。而这个车呢还有可变悬架、软硬调节，你整体开起来以后呢，舒适度啊，还有你想要操控的支撑性啊，其实它还都是挺聪明，可以去帮你体现或者说展现一个比较好的状态。那其实这个车好开呀，这个事儿也不是我空口白牙去随便一说的啊，是有很多事儿可以证明的。动力方面，最大扭矩725牛米，最大功率425千瓦，这个数据其实就已经挺大挺夸张的了。100公里提速时间呢3.87秒，那这些呢都可以体现它的动力强。再有，这个车刷新了电动车跑这个天马赛道的一个成绩啊，是打破了谁呢？保时捷的 Taycan 以前的这个成绩被它打破了。再有一个呢，是它打破了一个叫连续漂移的这么一个记录啊，也都是由这辆车去打破这些记录的。所以其实你可以看，无论是我的感受，还是说有这些东西来佐证，确实是这个车，我觉得它开起来是挺顺手、挺好开的。我之前也开过一些其他的主打运动性的电动车，那些车呢就是开起来挺好开、挺好玩的。但这个车的感觉应该是那种开起来让你挺想开、挺想玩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当然了，我觉得这样一个定位的车，包括一个现在新势力的这个趋势啊，这个车好开，然后自动驾驶辅助系统比较智能还不完全够，它还得要有好用这一块。包括很多的一些算是科技配置吧，比如说它有多种模式啊，有一个叫人与花的就挺有意思的，你砰一摁完了以后呢，画面上全是花，然后还放一点小音乐，这个时候呢还吹一点小风，然后香氛系统还给你散着点小香味儿，你的座椅上面呢，然后还给你小震动一下，你就可以很舒适的在这享受一下。那还有很多种模式，比如说还有这个更衣模式，因为你知道现在有一些人啊，他是下了班以后愿意去运动运动，去健身房也好怎么样的，那你选择这个模式以后呢，他把后排给你变得更宽敞，方便你去换你的衣服，然后还有什么儿童模式啊、宠物模式啊，然后多种预设吧。所以我觉得这些东西想的还都是比较方便的。那说到座椅呢，就是我现在坐的这套座椅啊，它整体来说我觉得舒适度什么的也都是还不错的，而且它没有一味的强调那种运动性，就是两边夹的特死那种啊，其实它还是比较宽泛的，我觉得可能是能够适应更多身材吧。而且这套座椅呢，现在这是一个选配的啊，是选配了这个半苯胺的材质。我们老知道说 Nappa 真皮，其实半苯胺是比 Nappa 还要去再高一点的。再有一点呢，我觉得要拿出来去说的啊，是自从我有了孩子以后，其实我是特别关注安全呀，然后环保啊、异味的。那这个车其实有一点是我特别喜欢的，它有一个叫180加这种内饰环保的一个处理方式啊，就是说这个车内的干净程度，或者说这个环保程度是能达到你买一辆新车回来，然后让它散味儿180天之后，然后你去感受、你去闻的那个级别。所以这个车里头啊，你这么闻一闻，确实是除了香氛以外没有什么味道。再有一个，我觉得算是享受方面吧，就是全车提供了22只喇叭，然后总功率呢是1120瓦的这么一套音响系统。这个东西啊，其实音响好不好，我觉着所有人其实都能听得出来，不管你懂不懂音响这个东西，你都能听得出来。哪怕是你听个收音机，那低音的下潜怎么样，对吧？高音是否通透，人声是否清晰，这些其实你自己都可以判断得出来的。那咱们说了这个舒适享受的事儿呢，咱们去后排看看后排的情况。好，那现在进入后排了，咱们看看这个后排的表现。第一呢是空间两全，这个没问题啊，3.1米长的轴距，空间方面其实是不太用担心的。头上有一拳将啊，这塞进去比较满，塞的一拳。这里我觉得后排最大问题是什么呀？是前排的座的底下，这儿是离地特别近，脚是不能伸进去的。如果能伸进去呢，你可以这腿啊换换角度，换换姿势是舒服一些。现在它不能伸进去，所以你的腿老得这么弯着。我觉得这个是最大的问题了，其他我觉得没什么问题。
再看配置方面，有独立的空调出风口，然后底下打开，这里还有2个 USB 口，然后这儿有扶手，扶手里边呢后边有储物格，前面2个杯垫，这杯垫是这样的，哎，就起来了。怎么把它收回去呢？刚才我们研究了半天，最后是往上提，它就回去了。这个整体的，我觉得精致程度还是没有问题的。包括你从车门的侧面按键可以看得出来啊，它还有这个座椅的加热后排，所以后排我觉得整体来说空间表现，这个舒适度表现都还行，唯一就是脚不能伸到这个前排座的底下去，这一点如果能够再改一改呢，后排基本上我觉得就是没有什么可挑的地方了。其实呢，在现在这个时代下啊，新能源车，我觉着如果按40万左右这个价格来看，大家谁都不会差啊，是这么一个状态。那怎么再看谁好谁更好呢？我觉得就要看哪个车做得更极致一些。比如说现在大家都用电机了，那这个加速的能力其实是没有必要担心的。那3.87秒，我觉得这个就应该算是一个比较极致的一个状态了。而且呢，这个开起来的这个底盘的调教呢，是由威廉姆斯这个团队去帮忙调教的，所以这些方面我觉得是智己 L7上面比较抢眼的一些。那在自动驾驶这一块，我觉得就是看谁更像人。那刚才我也说了，开过来这一段，你感觉，而且有2个突发的事件啊，它都处理得很好，所以我觉得在这一块它做的也是不错的。那剩下呢，就是车内的空间大小啊，然后一些科技性的配置和一些所谓的亮点啊，这些东西我觉得就是程序方面大家去想出来的东西。我觉得智己在这些方面呢做的也都不错，所以我觉得在40万左右这个价格区间里头，智己的表现其实是还挺不错的，挺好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如果呢你有40万的预算啊，想要去选购一款这种新能源的纯电车型的时候，我觉得智己 L7这款车你可以好好的去考虑一下了。好了，感谢收看这期的马湾聊车，我们下期再见。